各位好，欢迎来到奈特玩家，我是大宇。今天我们来聊一下，我们到底应该选一个怎样的适合我们的机身。我就着手上已经有的索尼的这些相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相机机身选购的这个思路。我现在手头有的是这5个索尼的消费型的相机，那录像的这个 FX3 呢就不作为参考了。因为如果你考虑 FX3 这类的机器的话，你不需要来看我的视频。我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呢，主要就是索尼的6300，这是第一台可以拍摄 4K 30P 的索尼的 APS-C 相机。然后就是近期推出的同样是 APS-C 画幅的6700，另外索尼的前一代的全画幅的基准就是 A7III， 现在正当时的这个 A7IV 和前不久推出的这个全画幅的一个视频的相机索尼的 ZV-E1。我就一个一个的开始说。首先呢，我先从索尼的这个 ZV-E1 开始。那 ZV-E1 这台机器，它是一个全画幅1200万像素的这样的一个相机，它是以拍摄视频为主。同样，它是近几年索尼推出的相机里最轻便的一个全画幅的相机。那么它没有取景器，只有这一个屏幕可以用来观看，这是一个翻转屏。1200万的这个全画幅呢，它是和索尼的视频机 FX3 和 A7S3 一样的传感器。那么它加入了这个 AI 对焦的系统，我觉得它是非常适合普通人带娃或者旅游使用的一个全画幅的相机。首先它很轻，它的价钱也不贵，是在15000块左右。它的这个电池也同样都是通用的这个 FZ100 的这个电池。那么你给它配一个，比如像索尼的2070G 或者2470GM 这种相机呢，就会显得这个机器稍微有点小，所以你可以配一些更低一点的规格的镜头。如果你仅仅是旅行，不是没有什么专业需求，我认为它随机送的这个套头就非常的合适，而且装上之后这个大小也非常的适合旅行使用，这是这个相机的一点特征。如果你对拍照的要求，我说的没有那么高，你不太会在屏幕以外或者放大了去数这个照片，1200万像素的这个照片还是可以满足一定的这个使用的。我自己使用下来，我觉得这个照片还是足的可用的一个情况，可以拍几张照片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相机它有索尼可能号称是比较好的这个机身麦克风，所以它的麦克风的尺寸还是蛮大的。但是我在日常使用中并没有感觉到多好。它也随机附赠了兔毛，我现在装的这个兔毛是第三方的斯诺格的一个兔毛，可能比原机的那个看起来更飘逸一点，更可爱，更好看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适合女孩子用，特别是妈妈带娃用的一个相机，就这一套就可以直接轻装出行了。这个是索尼的 ZV-E1，它有很多细致的功能，比如说什么 AI 对焦什么人脸识别，什么拍昆虫、拍鸟、拍动物，都是完全能够胜任的。而且这只套头也要比之前的套头更有诚意，更好用。所以如果你再给它配一支50的定焦，比如原厂的那支51.8，我觉得就足够了。虽然很多人说那个镜头不太好，但是我是推荐普通人用是可以的。这是这个相机。如果你对视频没有那么高的需求，我就推荐你另外的一支相机。你如果以拍照为主，视频呢几乎你拍的非常非常的少，或者你不明白为什么要用相机拍视频，可能你大量的视频都是用手机拍的。那这种情况，我其实还是推荐索尼的早期的现在已经有的这个 APS-C 的产品线。我的这支呢是索尼的6300，这是索尼第一次在这个 APS-C 的6系里边可以拍 4K 的这个相机但是它的 4K 其实不怎么好用，而且很多人觉得它 1080P 也很拉胯，但是我觉得带娃你个人使用是够的，最起码它比这种运动相机的或者比一些手机还是要更好的。
而且它如果固定拍 4K 配一个有防抖的镜头的话，依然是很好用的。那么我并不是推荐6300这个机器，因为6300其实它最重要的就是它不能自拍，它只有这样一个腰屏取景器功能，可以说是这样一个蛋疼的翻转屏，它不能往上翻，也不能真的自拍。如果你想要自拍这样一个神奇的小配件，其实呢这是个镜子，它就可以把这个屏幕反射到你的面前，竟然还有这种东西，你就可以自拍，还不错。但是，你同样的也就安装不了上面这个热靴的麦克风了，所以这个还是有一点的蛋疼，而且这个屏幕也不支持触摸。但是如果你买的是6400或者是6600，其实都是可以的。所以其实我现在推荐的是在2400多万的早期的索尼的 APS-C 相机。我依然是推荐它的拍照的，它拍照的能力，包括对焦的能力，在现在看依然是很强劲的，只是没有 ZV-E1上的那种 AI 的算法、AI 的识别。但是我相信，如果你单纯是拍孩子的，我觉得这一机一镜非常的便宜，很有性价比的这个推荐是足够使用的。这就是索尼的这个6系的早期的2400万的机型。那么如果你并不着急的，你也可以看看6700之后的索尼的 APS-C 相机，它们就已经具备了很多现在相机应该具备的功能，比如这个翻转屏，这个是非常好用的。我认为所有的相机都要有这个功能。为什么我这么说呢？不论是 A74、ZV-E1 还是索尼新出的这个6700，其实事实上证明索尼在老的相机上的那套翻转屏本来就是错误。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多年以前的尼康的单反相机，我看一下型号，这个 D5200，这个是一个消费级的相机，大家看一下，连它都是有翻转屏的，这真的是翻转屏早就应该成为标配了，是吧？尼康的这个相机是什么年代的？现在依然是很好用，拍张照片试试，还是很好用的。这个6700呢，它具备了这个 4K 60P 的能力，那也就是说它的视频性能，它的规格是追平了现在当红的这个 ATM4的。那如果要是论其他的呢，2600万像素上，它的传感器比较小，因为是 APS-C 的相机，它如果配上镜头，会比旧的那些相对来说比较小的索尼的 APS-C 相机要稍微重一点。原因就是它是在 APS-C 这个规格里边，除了 FX30，它是第一次使用这个 FZ100的这个电池。我这儿也有个秤，我们可以看一看它的重量是多少。把这秤放到这个镜头前面，看能不能拍到。512克，512克。我拍张照片，513克，它就会比这个。我们看看6300多重，早期的这个 APS-C 相机还是比较轻的。6300呢是423.5克，也就是说差了100克不到的这个样子。我认为用100克不到换来这个升级还是值得的，只是稍微有点重。如果这个6300就算带上镜头，可能也都没它重。你看，就算带着镜头嘛，也就539.5克。那么6700裸机呢513.6克，这个秤稍微有点飘逸也是正常的。我就说完了这两个相机哈，6700。那么6700还有一点就是我推荐它是什么？它的视频的规格和拍照还有对焦的规格，它是全面超越已有的这个索尼所有的 APS-C 相机的。但是你真的用得到吗？如果你买了这样的相机，你势必会考虑给它配更好的镜头。也就是说，你整体的开销会变得更多。那么，如果你买一个 ZV-E10的话，对不起，我这里没有 ZV-E10，你可能全部的开销也就到此为止了。一个标头，一个相机，也就够你玩一阵儿。实在不行呢，你再买一支适马的30f1.4那个镜头，拍菜拍东西也是很好用的。那么，如果你买了这个6700呢，可能你还是要加大镜头上的投入。下来我就说一下这个全画幅比较均衡的这两台相机，一个就是 A73， 还有就是 A74。这两台相机现在其实新的都是有卖的。A73 当年说这个全画幅新基准，在我买来的当时呢，还是很抢手的，甚至说很多这个缺货的情况。它跟6300的翻转屏是一样的，也是这个毛病。就这么一个翻转屏，你完全没有办法自拍。这个翻转屏我也不知道，真的，这个真的是闲的蛋疼。为什么要索尼要
搞这种东西啊，非常的不好用，非常的，这是它最大的一个问题。否则的话，我到今天其实也不用换。索尼的这个 A 系列的这个标配，它支持2张卡，它也有这个模式转盘，有前后的波轮，也有这个摇杆，但是它的摇杆没有 A74的那个摇杆的手感好。我觉得 A74这种摇杆手感设计的这个手感更好，它是一个这种面手放在上面这样摸的，但是这个 A73呢是这样一个坑放在上面搓的，这个就没有这个 A74的手感好，这是一个问题。还有A73的这个菜单啊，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菜单啊，真的是像迷宫一样，你没有办法来寻找。它早期的索尼的那些菜单都是一样的，其实包括好像ZV-E10也没有什么太明显的改进。那么我刚才说的那个6300也是，但是差就差在A73相对来说比6300要可能更专业，定位更高。那么你买了它呢，是会有更高的关于影像的需求，那么你势必就要在菜单里调节各种参数，所以这个菜单就会折磨你的时间更长啊。但是6300呢，虽然6300也是这个菜单，300也是这个菜单，我们可以看一下，也是这个菜单，就非常的难用的这个菜单，不知道这个对焦能不能对上，非常难用的这个菜单。但是它呢，因为你用它相对来说就没有那么专业嘛，你只是拍拍娃，所以你就不需要把每个设置搞得都非常的精通，所以相对来说，我觉得可能在菜单的问题上 ，APS-C 相机会不那么依靠这个菜单。那么全画幅相机用这个索尼的老菜单，确实是非常的折磨人，这是一点。还有它的这个取景器会比6300上舒服很多，就可以这个每次看的时候就一看就有，不像6300可能你还要瞄一下这种，而且取景器的位置，整个机身的形状也都不一样。等于说这个像是头上长出了一块取景器。那么还有就是它到这个级别就都没有闪光灯了。6300有一个特点是它是有闪光灯的，这个闪光灯其实你如果用得好，你甚至还可以跳闪。A73有很多视频说这个相机其实有很多的问题，很多人可能都不太提到，比如说其实它有的地方的做工还是有一点问题的，比如说大家看这里，看这些个门，这个盖子就这么打开，你其实是不能同时打开这些，是吧？这看起来简直了，花里花里。你盖上去也是感觉好像不是很可靠的，这个设计就不是那么工业，还是有点软的这样盖上去。录像键的位置 ，A73的录像键是在这个取景器的右侧的这个位置，也是一个很奇怪的位置了。这个老的这个 APS-C 相机，它的录像键竟然是在这个位置，你能想象吗？这是怎么想的呀？它为什么要设计在这儿？你在正常这个持握的这个情况，你的整个你这个拇指你怎么去按这儿？你除非这样，那这个相机其实很容易就会脱离你的手掌控的，所以基本它就是不想让你用它录像。它还是当年索尼的政策，可能索尼的策略还是因为它没有专门录像的相机，它还是想让你用它的 DV 来录像。如果你上到这个 A73的这个价位，其实这2台相机是构成竞争关系的，因为6700的价钱是在1万块左右，那么 A73现在的价钱应该也是在1万块左右，所以他们价位差不多的情况下，同样都是2400万像素，6700多了一个 4K 60P 10比特422和 4K 120P 有裁切的视频。A73它是可以无裁切的拍摄 4K 30P 的视频，然后1080P 能拍个100的，但是如果你同样拍1080P 的情况，我觉得全画幅的效果会更好一些，不管有没有什么超彩还是跳彩，反正这个 A73呢，我一直用它拍1080P， 我觉得效果还蛮好的。它只有1张卡，而它的这个 AI 对焦更先进，全画幅的镜头会更贵，但全画幅的整个的光学的效果也会更好。我是推荐，如果不差钱的话，尽量上全画幅。这个相机有点贵了，如果你想考虑一个1万块钱以内的全画幅的相机 ，A73还是可以考虑的。现在，接下来我们就说这 A74 的价钱应该是跟 ZV-E1 差不多，可能比 ZV-E1 呢稍微贵那么1800块钱。
毕竟 A7IV 是一个很全能的选择。如果你现在从来没有买过相机，那么我是推荐 A7IV 是一个非常好的相机，而且它在这些设计上面是全面的弥补了这个 A7III 的一些不足。比如说像它的盖子，这个是一个全尺寸的 HDMI 的接口，所以拍视频非常的爽。它的这个录音键，它可以单独只接一个机顶麦，就这样打开一个小盖子接在上面。这个盖子整体的做工也要比 A7III 上面这个盖子要真的感觉好得多得多。是什么呀？你看，而且 Micro 的这个 HDMI 线也真的是特别容易坏，就买线去了多一声啊。这是麦克风，你看它的麦克风是这样的，这个对比就很明显了。来，我们对比一下，如果我们只插一个麦克风，看吧 A7III 是这样的，这里有声音就算了，下面也要发出声音。我们看看这个 HDMI 的这个线。看我们这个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呢，这个是这样的，确实是进步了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这其实已经是一种相对来说比较专业的需求。下边这两个都是一样的，一个下面有一个 USB 的早期的老的那种安卓手机用的那个口，我不知道干嘛的，这里有个 Type C， 那可能这两个口的功能是差不多的。反正 A7IV 呢，在整个的不论做工啊，还是各个方面，取景器也好，包括这个显示器的显示效果也好，它是全面的超越了这个 A7III。它在手感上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它在这个整个的操作逻辑上也是，它第一次的加入了这种模式转换这个功能，也就是说它的有照片、视频和这个 S&Q， 因为它是更早的相机嘛，它出来的时候这些相机还没有，像这个相机它也有这个功能，就是上面的一个开关。像这个6700，它的这个功能就是这样的一个开关。我觉得这个6700这个还是最舒服的，它用起来切换起来都似乎好像，我们看一下，是就这样就看能对焦，这样就切换了。A7IV 呢还要好像手感没有。而且它这个位置是有个按钮的，不知道能不能看清啊？它这个位置是有个按钮的，你一定要按下去才能拧动这个，你直接这么拨是不行，一定要按下去。所以怎么选择还是我说了半天，最后好像还是要看你自己。基本我就说完了，脱离了使用场景来推荐设备，其实都是耍流氓。我如果现在给大家推荐，会推荐如果你在家相机只是你可有可无的一个，或者你正在尝试的一个产品，那么我是会推荐最便宜的 APS-C 这个相机。就现在你能买到最便宜的，我不推荐买二手的，我也不推荐去买什么水货呀什么的，我就推荐你在正规的平台，比如天猫啊或者京东啊来下单，买一个索尼的目前最便宜的 APS-C 的相机。配这个套头，你先用个几个礼拜，再感觉一下你需要一个什么焦段的大光圈的镜头啊，你需要低光，或者你觉得这就够了，或者你觉得还要一个光圈更大的变焦镜头。到那个时候你再看我另外一个视频，专门推荐镜头的视频。现在那个视频还在制作当中，完全的摄影小白，完全的对这些东西不感兴趣，你就按照我说的，就去天猫或者京东买一个索尼现在可以买得到的 APS-C 画幅的最便宜的相机，配这个套头1650这个套头也好，还是什么其他的套头，比如18、135这种都可以，你买来就可以拍一拍，看看你喜欢什么样的焦段，后边再做研究。因为你买了这个全新的索尼的机器，其实它还是挺牢固、挺耐用的。我现在是推荐，如果你对视频更有感觉，那就买ZV-E10；如果你还是要拍照，也要拍一点视频，那就买6400。这两个相机是我现在推荐的。那么6700呢，稍微有一点贵，你就需要做一些研究，然后再去买。6700适合那种已经有索尼的 APS-C 的镜头，也不想升级全画幅，买来直接垂直升级的，我认为是很值的。像我，比如我有这个6300啊，后边有什么6500、6400、6500、6600啊，我都没有升级这个6300，就是因为它在视频规格上并没有什么
质的改变，就它还是拍一个 4K 30P， 但是到这个6700它能拍 4K 60P 了，4K 120P 了，我就觉得是时候可以升级6700。如果你像我一样已经有一个6300或者其他索尼的 APS-C 的相机，并且没有全画幅的相机，我建议你可以考虑只升一个机身就升级这个6700。当然，如果你是摄影小白，并且你的预算在15000，镜头加机身在15000块钱左右的，我也是推荐你买这个6700的。因为如果15000的你去买一个全画幅的机身，你可能只能买一个套头就这么用，这个还是很浪费全画幅的。所以这是6700的这个推荐。如果当然你专业，你如果拿着当备机的，你已经很专业了，我就不给你推荐了，班门弄斧了，是吧？那么如果你的预算是在2万块钱左右，可能目前就看你的情况。如果你对摄影已经有过一定的认知，玩得不错了，并且你对拍照片还是很有感觉，我就推荐这个 A74 了。A74 真的是一支非常非常全能的相机，它可以拍各种照片，然后对焦也迅速，又可以拍视频，这视频也是可以用的，在 4K 60P 的这个档次。那么除了 A74，其实你可以等等看，因为索尼马上在这个月就要发布那个 A7C2， 你可以看看这个相机，它就是一个更缩小版的 A74。而且我们如果作为爱好者来用，不是拿来干活的话，也不是那么容易，过热的问题也不是那么严重，那么会困扰你，所以也是可以考虑的。如果你还是觉得说在15000的这个价位想要买一支相机，其实大部分人可能都在这个价位，就是1万块上下，1万左右，15000这个样子。所以大部分的相机，我手里拿的相机也都是这个价钱，都是在1万块钱左右的。除了那个 APS-C 的相机比较便宜，其他的包括像 APS-C 的这个旗舰的6700，它都要卖到将近1万块钱，9999好像。所以如果你在15000左右，真的确实是很多的好选，看你对镜头和相机的这个投入。如果你买一个副厂的大3元镜头，那现在不管腾龙还是适马，腾龙的2875二代和这个适马的2870这个镜头价格都是在5-6千块钱。那么5-6千块钱你花出去之后，如果你预算在15000，那么你也就剩个1万块钱左右来买机身。这种情况，如果你想要上全幅，那真的也就只有 A73 好选了，最起码在索尼这个领域。如果你不肯买二手，不是说不肯买二手，我就不建议买二手。二手真的是很多的坑，特别是索尼的相机，二手的各种什么翻新的、货不对版的，你又没有合适的这个二手的平台，所以我建议你可以考虑 A73。如果你照片拍的多的，而且现在说实话拍视频，我觉得全画幅拍视频并没有那么大的优势，而且 A73它的很多地方都是如鲠在喉的，让人不舒服。比如这个屏幕的翻转问题屏幕的这个质量问题看起来始终像是拍人就像是人得了癌症一样，你知道，你如果想拿它去拍一个姑娘，别人拿个佳能，你拿一个索尼的 A73， 我天哪，你就别拍了，这事儿你就不要再参与这种事儿，因为真的你拍出来没有办法给人看，除非你现场就往手机里传，这个还是你后期调，反正是怎么都能调，你硬要调成佳能那样也可以，但是算了，一言难尽，很难过的。这就是现阶段我手里的这些相机的一个推荐。我总结一下吧，5000块钱左右，推荐你去购买索尼的 APS-C 的相机，新的5000块钱左右的相机是有的。ZV-E10这个相机，二手的我不推荐，因为我手里的这个6300现在是没有新的在卖了，二手的我都不推荐。还有就6700，因为它在一个1万块钱的价格，在1万块钱的这个价格，你可选的太多了。如果你花1万块买机身的，我觉得你还是可以稍微的努力看一看 A73和 A7C 那台 A7C 那台机器，它的硬件的参数的规格跟 A73是一样的，只是外形不一样，可能更适合家用一点。那么如果你的预算机身能达到这个15000左右，如果你又拍照片拍的多，那我就推荐 A74。如果你视频拍的多呢，就推荐 ZV-E1。
这是15000的机身的预算，整体的预算我们不考虑，我们只是考虑在机身这一项上的预算。如果精确到机身呢，我其实最不推荐的就是索尼的最新的这个 A6700，因为这个我觉得是目前为止我的桌上这些相机它是性价比最低的，它的视频拍不过这个 ZV-E1，当然它比 ZV-E1 便宜了5000块钱。那如果要是如果拍照片的话，它也没比6300强那么多，强出一个2倍的那个价钱，并没有强太多。因为6300也是一个2400万像素的这样的一个规格而且它的照片也是我认为现在也是依然是够用的，包括照片对焦综合的性能。所以如果你只是拍一拍 1080p 的视频就够了，那么6700不适合你。就这样吧，如果你真的预算能达到更高的，是我没法推荐，因为我也就玩到这样。再贵的相机我现在也没玩过，是吧？像索尼的那些比如像 A1 这种旗舰的数码相机我还没用过，因为我对于照片的需求就到 A74这就够了。我甚至连这个 A7R3 我都以前也用过，后来就出掉了。我发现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那种高像素的，我觉得可能主要是商业的摄影师买来拍一些商业要打印很大整个楼那么大的海报才用得到那种相机，包括富士的中画幅的相机，我觉得都是个问题了。那个 F-3硬干活用的相机那个呢就已经是一种专业级别的相机了，所以那个我也就不推荐了。那么作为消费级的相机，那我现在手头就是索尼的消费级相机，就是这5支，所以就做了这样一个视频。如果大家喜欢呢，欢迎大家来关注我，谢谢大家，我是大宇，再见。